欢迎收看6月11号的财经 Espresso。晚上好，我是嘉炫。新闻开始由股市详情。尽管隔夜美股三大指数走高，但亚股涨跌互见，马股则因为政局未明，而且疫情依旧，闭市时跌了4.74点，收报在1575.16点。在汇率方面，四月份工业生产指数 IPI 上扬，支撑令吉汇率走强。马币对美元走扬至4.10700令吉，对新元也升值至3.10730令吉。进入企业 Black and White 单元之前，欢迎你订阅、分享，还有开启小铃铛，关注百格更多视频。由台湾超级富豪郭台铭所创办的鸿海精密工业股份有限公司昨天宣布，透过新加坡子公司富士康以1亿800万令吉收购迪奈的1亿2000万股，也就是5.03%的股权。这利好的消息刺激迪奈股价今早节节攀升，登上热门股榜的榜首，闭市时起了3.5仙，收报在89仙。鸿海集团声明，希望透过这一次的合作机会，与迪奈携手在半导体以及电动车领域深入合作。虽然鸿海分别向迪奈旗下三个主要股东收购了股份，不过市场普遍就预测，这家台湾苹果手机主要的组装商最终的目的是吸加大马的股权。为什么这么说呢？这是因为迪奈持有晶圆厂西家公司的约60%股权，这意味着鸿海集团已经透过间接投资大马8寸晶圆厂，顺利展开了半导体的新布局。换个焦点，来看大马四月份的批发与零售销售表现。大马统计局指出，汽车销售值暴涨1551.38仙，带动了四月批发与零售销售值按年增长66.2%至1111亿令吉。细看的话，四月批发销售值增长153亿令吉，或40.5%至530亿令吉。其中非专卖店增加了101.18仙，专卖店增长了69.1%。至于机械、设备和用品批发也涨了55.3%。至于在零售销售值方面，则受到专卖店其他的产品，像是汽车燃料、文化与休闲产品以及其他家庭设施销售扶持下，按年上涨了56.4%。最后，让我们来看国家石油公司 Petronas 新闻。挪威最大的石油服务供应商 Aker Solution 日前被指涉嫌与 Petronas 进行交易中做出虚假申报。对此 ，Petronas 今天就发文告指出，致公司无法针对这件事情发表评论，将会交由有关的当局进行调查。而马先社报道 ，Aker Solution 高级副总裁阿莫哈塔今天在吉隆坡被控对公司的所有权状况做出虚假申报时否认有罪，并要求审讯。新闻结束之前，欢迎你订阅百格，收看更多精彩内容。我们再会。